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突然咳嗽，啊，我又看到我自己呢，站在那边，但动作是这个动作。这是啥意思？我也不知道啥意思，好像站在那构筑柱子上面是这样的动作。我再看看为什么这样动作。那站着啊，然后就慢慢下压，就看到这样，这样子降的足够低了啊，这样降的足够低了啊，我喊一个大神嘛，我也不知道他还是毕竟上头大神呐，那个上面的这盖我是不是要全部揭掉？这盖我是不是切掉？一喊一个，原来大神在很远的地方，他回那个隔着声音传过来，揭掉，说得起啊，我就指挥了，揭掉，揭掉啊，把上面的那个这盖我全部揭掉啊，全部揭掉，把这个揭掉啊，揭掉啊，好，揭掉啊，好，原来站在那个沟处冷风里面，还揭掉啊，揭掉啊，这个指令下去了啊，我把当时喊了揭掉啊，全部揭掉啊，全部揭掉啊，好，指令发出去了，好，好，就这样啊。